哎、欸，你还没走？你不是下去了吗？今天夫妻，那我帮你开。哎、欸，等等。复发了，你每天看问路镜。夫妻，你是正面看，哦、是不是？对啊，夫妻啊。帮你确认电池在不在？有电。我现在插上去才有啊。你刚刚没有插到底还是？哦，没有。它满了，它满了。他觉得，他觉得他够了。那你为什么报纸不要放？没有很多人发了，我刚看了他的。是啊。偷偷回头看一下。走了。好心哦。果然左边有啊，但是先不滑。刚没看是几点上来的，反正我们应该一定可以。对啊，乐山了。就是滑很熟的雪道，又是绿线，我好像觉得好像有件事忘了做，我的帽子该不会还没扣吧？我其他都弄了，就是帽子我要扣了没？扣好了，好了，没事。不，不要，因为。我的往左歪了0.5公分。
还好吗？就是松松的这样。很松哎，但是脚痛痛的、啊。好，那继续滑吧。嗯，走啊走啊。有点有点。需要。哎、欸，我看一下镜头。没事啊，镜头没事，走了。看得到吗？什么都看不到，我只看到箭头呢。是小小字吗？还是什么？哦，欢迎，欢迎吗？来，高德山吗？背后超暖。滑，然后回来，当然是可以啊。但是我脚痛，还要再让它痛，第一趟都最痛，然后渐渐这样。还没有看到那个一四谷滑，我不知道是谁啊。一四谷有界，我不是给你看照片了。嗯，你现在是真的完全不知道他是谁吗？什么时候的麻药？你说他演什么？我之前看最近的，刚好是内部在播的时候出这个事情，就是那个平野紫耀跟那个那个谁中岛健的两个人都是警察，笨警察吗？笨警察，对，警察学校学生。那他演什么？他是教官。他是教官。嗯。那他有撑到那个剧结束吗？有啊，还是播完啊，没办法，他是主要角色，而且他是不是其实本质是大坏蛋？不记得。大坏蛋是他啊。哦。就是一直有泄露什么什么的之类的那种，好像大坏蛋是他。然后那他是九二九是怎么回事？是拖起来一个酸，但是他本人还是他是算中年帅哥哎、欸，是帅哥吗？帅哥不是演坏蛋的吗？他很有型啊，就是那种型，通常都会选去演坏蛋啊。那
你这次那个阿通的 call 那个是不是你是那个也很有型啊，小田切肉也很帅啊，只是常常让他做一些那种很讨人厌的表情，要揣摩一下怎么演，这样什么什么的。所以你要现在就去划那一道看看吗？哦，我就说脚还很痛，先不要、啊。哦，好好，先让我再到。再去。是这边吗？不是、哦。是那个高速缆车下来的那条路。还好，今天没有昨天冷、欸。风啦，风的问题，一切都是风。冷死了，风下雪到那种风速，大概再减个5度的感觉。超冷的，很多风。我只是刚回头看你，想，你怎么是一副戴着口罩跟人家那个？我是全部包起来的。嗯，我是已经是 OK 了，因为我帽子还没戴啊。他正在我要准备戴帽子部分的时候。是被欧空面接受采访是吗？啊，谁知道他会不会剪进去？而且我看了，他才3.97万人，很刚开始啊。3.9已经很多了、欸。哪会啊？我随便看 YouTube， 我觉得我就是在怀疑我是不是看过他的影片。都要50万人，你看我觉得才叫多。我是说，滑雪是小众。哦，你觉得他是拍滑雪类的、啊？我不确定，我觉得我有看过。星爷什么什么的影片，但是那雪板的你会看吗？我也看啊，我主要是看他在那边那个雪场状况怎样。但是有点像又不大像。我看到我 YouTube 上面看到的好像比较漂亮，但是会不会有点胖？但是近脸胖胖的，对，但是型有一点像，所以我不大确定。是胖胖的。哈哈哈哈哈！什么？脚还是有一点点啊。我现在没有按脚，看看状况。现在膝盖是凉凉的。你看你今天的鞋板子都坐到大概膝盖后方，昨天的板子，昨天的椅子超短的，一直在压压我大腿。没有粘，没有粘，今天是干的。我只觉得你的脸亮，我都觉得看起来很冷。不会，今天完全不会。你说我脸哪里怎样？侧边两个洞，我觉得很冷。那个就是要把热气排出去啊，不然我的雪镜就糟糕了。因为我雪镜也没湿啊，现在啊，我雪镜没有湿，我都包成这样。就，但是我的雪镜就是滑起来的时候，跟你说眼睛在透风，眼睛在透风，快凉。那就是你的很凉啊，因为你的那个你的帽子那一端。没有封起来，我的话，你看我贴的蛮紧的。我是贴不起来吗？你是有1公分厚。但是我刚刚就是你刚刚有发现我开始就停下来，因为我发现额头凉。对对对啊，你现在额头里面还是有凉凉的。没有，滑起来没有凉了。没有，你那边我看得到我的肤色，你知道吗？帽子跟那个合不起来。合得起来，你知道吗？怎么合？因为啊，帽子可以前后倾嘛。我是里面塞满了布，然后把位置调对，把它调成这样起。我没有弄布啦，我是它直接从我。对对，所以你没办法用你的头去固定它，或者是说你把它调好你要的位置之后，把后面那个扣紧。我不要，我戴着很不舒服。哦，我的话是保暖又固定，这一季我觉得我这个角度很好。他不会就赖在那里一直采访人吧？不知道他在等谁，就是采访啊。我觉得他故意在等外国人会比较特殊吧。是啊。对啊。
而且他搞不好想秀秀英文也不一定。哦，还可以这种。能会讲，可不可以讲日文啊？最强的英文就是 Can you speak Japanese? A little bit. 这个拿的棒棒在后面，他的棒棒很短。前后轮就好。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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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你自己滑走，那有没有出来你也不知道啊。就是我觉得刚刚看他在等男生在抽烟，我去那个后，我觉得你这抽有动，我很大的评价，一直都有。即将抵达下车点，请抬起安全杆。我跑到旁边去了。坐好，下次会有电话。阿嫂。这里凹凸凸的，没人上。动不了。数字哦。
11:34，那是现在的时间，我看到了现在的时间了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对吗？对，已经拉得很长了。我看看，好像狗外面没有东西。我看看，拉那么多。我头一层有什么用？手好痛，但是头前的拉碎。你现在拉出来的是头发，是哦，对，头发是有盖住了，就是在风不大的状况下，它有保暖功能。不是啊，我有拉到衣服了。有啊，但是现在衣服，我看有吗？有啦，一半衣服，一半头发。你先活动活动。我现在是小叮当手。嗯。好多、哦。今天是有点像阿尼美团体的歌，声优团体。这种声音都是装出来的。是哦。我觉得其实如果可以住到那个就是指引的啊，就算是不是那个保险，没有保险证，就算普通人去一万一，然后120，我觉得也很划算。你说带不是的人？对啊。120哎，那内件应该很好吃，价值应该有40块。要滑右边了吗？我就下车准备。哦，都可以的。好好看啊。我现在进路上，所以在台湾我有要装电。啊？嗯，因为环班都要在那个，他说我已经帮他买了2罐感冒药，结果他说他妈妈突然跟他打电话跟他讲说。什么房要给我带个5罐回来？有办法带吗？这是我问题，我觉得是要吃多少？什么？在订呢？在订的比较贵，比我买的贵。我跟你说，有的把它订订机场，不然他会机场买啊。对啊，但是我真的不知道机场会贵多少了。机场订跟有的把它送来。有关系送给海盗吧？会不会要运费啊？应该不会吧？不知道，你要订订看才知道。
但是有的话，其实在北海道有电吧？就不知道，要看了才知道。北海道本身有电的话，应该就没有。Costco 在北海道应该就没有电。啊，总之那个东西不知道寄到哪里去。然后你说到现在他还没有消息？昨天我看应该还是在神户之类的。也太远了吧？东西我之前不知道订什么东西也是神户出来的，好像是牙刷吧。但是很快就到东京了，超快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它距离你订好发货有点那个。你是说神户机场转运的感觉？我讲神户港哦，可能是港。但是我们买的又不是外国进口货，还是它的仓库住在那里？Temper 当然是外国进口货。啊，你订的是什么？哦，我要买 Temper 枕头，后来又有货，本来是没货了，然后那天在查才发现有货，就跟他说哎、欸、有货，然后很奇怪，他要矮的哎、欸。他要石墨的，最近这个睡觉这个是，我觉得枕头有点扁，但是也是我后来已经习惯了，睡上去就因为料都不见了。你说只剩硬的那一部分？也不是，就是整个就是变很扁，我觉得很刚好。你醒着我睡着的时候吗？昨天没有。前几天整个好像没有吧？你都睡着。好像有一次是早上起来尿尿，不知道你醒了没？那我呼吸有声音吗？没有啊。你有几天呼吸到？但是就是大声了点而已。那种声音就是你拿录音机录还录不到。有过，就耳朵听到十倍大声，录不起来。哎呀，好，去试试看。好，哦 ，A one， 它叫 A one， 这叫 D one， 是。反正 one， 不知道什么 one。这样就不会到下车点，请抬起安全带。太忙了，不好。对啊，今年都去太长，也不叫太，就北海道的想法。北海道来一次就要多来一点。因为你不知道波度啊，就会有点错啊。因为是第一次，所以会有点错。
那又想停又不想停下来，很害怕这样。这边好了，我想去尿尿了。哎呀，我要尿尿，所以没办法滑那边。嗯。先再滑这边吧。啊？你要去哪尿尿？这边啊。尿尿。没有，这边啊，但是。你没办法滑，又想滑那边，又去尿尿，所以要尿尿的话，只能滑这边，这样。好。他摔倒就躺一躺，没事。谁？那个。嗯。现在水车里面，他就躺下去。我没有摔倒，只是坐下。他那里没有动力可以往前。如果它还在深深的里面的话，我刚跑去蹭右边的松雪，也差点要摔倒。它很深欸，好深哦。都没人滑。有人滑啊，滑一道一道啊。但是那一道一道我横着切过去，我就切得很深进去啊，差点就要倒在里面了。硬拉回来，嗯，怎么了？你的棒棒就维持着那个小弯一直到现在，那不然要把它回来啊？没有啊，就这样子了。刮得好惨，我看你新的还可以，好冷啊，有很冷，哪里手感觉很慢，
变超慢，回复了。还是要吃东西？要吃吗？你要吃自己的吗？对。嗯，好，也可以啊，就把它吃掉。虽然现在还没有饿。所以我在厕所外面等你，然后先吃一半。嗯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这样就是有事做。对，现在应该12点。好像三趟而已啊。应该是啊。他是在等人吗？没有人啊。待会收雪板的时候用我们。车上的刷子把车上刷当镜子来刷。嗯，那我们的不用刷，放上去而已啊，放在雪板袋上面就好了。那还是尽量弄干一点啊，那车上开冷气又搞搞得又湿湿的。您说，就是我想放下面，我没有想要放雪板袋上。好啊，那就是雪板袋拿起来，再把它放好，再把雪板袋放上去。对啊，所以我想要清干净一点再上。那应该没差了。就跟平常的状况是一样。平常是旁边有什么东西，现在好像堆满了东西。嗯吗？有点怕怕的哎。嗯。哎呦，这脚怎么弄得好的？很烦的。那种坡度它就不行了。然后回头。回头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一拐，然后身体朝前这样，摸地上，就刷下来，就停起来了。啊，不行！我就觉得，哎，太没法了啊。不过他是因为他卡到他老板，他也没办法选。不是他有办法选弗拉诺吗？我要弄他会滑比较高兴，至少他可以来冲这个。嗯啊，所以知道。很恐怖欸，就可以很陡。还好啦，在你脚 OK 的状况下，你也下得了。对啊，但是现在就是，站上去站错了就是很痛。没有，就硬筋。你两只脚都 OK 的状况下，硬筋就可以把它扭回来。再不然就是啊哈哈哈哈，就靠上去就可以，边边靠上去。先靠再说。啊，上去啊！不知道是不是还在吗？我觉得车子有点前倾，是我错觉、啊。刹车？怎么是前倾？就是这样，往前倒。对啊，它这里要刹车啊，所以会这样一下，然后就是这样。欸，不过刹车的话，应该是往这边撇。应该说我们看的角度，那个才是真正的水平吧。欸，它真的有一点歪，就是说它是菱形的，它不是长方形的。我腰后面好冷，有什么东西吗？没有。有啊，那个椅子的后背就是那个啊，你如果靠在上面就会冷啊。冷。还是我分两个手套去你那，你装着那个坐起来很舒服，很暖。里面装了我的手套跟你的手套，很好，我就是深感受到它的好。里面装点什么？欸，手套很轻，这里都是雾了。欸，这里的网也拆掉了，还是这下面本来就没有网？这边没有。
这个人往前扑倒了，被笑，还是他自己在笑？自己在笑，应该是自己吧？自己啊。所以黄裤子的是女生哦、喔。光看扑倒不看不出是男的女的。We are approaching the station. Please raise the seat for now.一宿一宿